换鞋吧。Hello， 大家好，我是小婷。那个张多多他没有发烧了，但是这2天就是发烧过完之后就开始咳嗽，前2天干咳，然后这2天就开始属于那种咳的喉里面有痰，然后比较严重，吃了药也不见好。然后小妹妹就是付姥姥妈妈就说，她之前付姥姥有一次也是像这样。去看那个中医贴的药膏，贴了就好了，所以我现在准备带张多多去那个中医那里看一下。武汉今天又在下雨，但是张多多咳得太严重了，我想把他带去看一下。别踩水了啊！没什么。好，到了这个中医门诊部，这里。那个医生他们还在吃饭，我们要等一下。你惨不惨？惨不惨？不惨啊！我走在刻满回忆的街上，106啊，106，BN41，是你的。现场配5个药膏你让人不一样，全部现场配。抬头，抬头，对，抬头，真棒。那你看，那做核酸检测啥的那么厉害是吧？只是贴个药而已。好冰呀！好冰呀！好了吧？哎呀 ，My God， 还表演英语。宝贝。想把它换来。要回去以后用那个油跟它把那个旁边把这个位置敷一下啊。他这就贴这一次是吧？不是，你明天需要来看的。明天还要来是吧？我们从那个中医那里回来了，刚刚给那个张嘟嘟煮的面条，那个面条都吃完了，然后也喝了那个中医开了一个那什么，然后咳嗽什么哮喘那个药吧，去了之后那个医生就说之前他那个发那个高烧可能就是以那个积食引起的，然后还有一个鼻炎，就是现在张嘟嘟就是这2个问题。现在他就是咳嗽比较严重，然后就贴了那个膏药，那个膏药加那个药一起是200多块钱，然后当时那个医生就说，就是说想好的话，那个鼻炎一定要治，然后就说那个鼻炎要有那种药，然后还一个疗程就是15次，就是隔一天要去上那个药，然后我当时想说。就是那个药嘛，就是一点点往鼻子里面，我想说应该不会很贵，我就想说，他当时说的就是说一定要治嘛，说那行吧，就一起吧。结果我就拿了3张单子嘛，去买单的时候，那个医生说2000多块，我当时懵了，说怎么这么贵啊？然后他就说那个喝的药是30多吧。然后贴的药膏是160多块钱，这2个就是200多，然后那个鼻炎一个疗程是1800，我当时懵了，我以为很便宜的，然后就一起要2100多块钱，然后我当时就问了一下我小妹妹嘛，因为我去这个中医这里是小妹妹推荐给我去的，然后我小妹妹就说，她说不用，她说你就要她给你贴那个膏药，就治现在这个咳嗽就行。还有那个鼻炎呢，她有朋友也去弄过那个鼻炎，就短期的话可能看不出效果，要长期的。然后那个朋友也是买的那个疗程，然后没有什么用。
但是它这种药膏贴小孩咳嗽啊，什么积食的话是非常有用的。然后贴一次的话100多200块钱，一般贴3次。张都今天贴是第1次，贴那个喉咙这里，因为他那个咳嗽和那个扁桃体都发炎了嘛，然后有痰什么的，喉咙贴了一个，然后肚脐眼，然后是这个后脖子这里。干嘛呀？你要睡觉了吗？然后还有是那个脚底，2只脚底都要贴。那个医生就说明天回去之后会看那个张嘟嘟的情况，然后会跟他换，就是说明天还要过去一趟，然后看一下那个就是孩子的情况。然后如果说好一点或怎么样的话，会换，就是那个膏药里面会换成分，就是那个视频里拍了，它是每个膏药的成分是不一样的。我觉得现在贴了2个多小时，感觉还是有效果的，真的，我觉得是有效果的。他之前咳的就是那个喉咙里面很明显，然后咳停不下来。现在的话就可能没有那么频繁，要贴4个小时，现在贴2个小时了，就看能怎么样吧。这个快到4个小时了，我用那个护发精油把这个都润了一下，等下把它撕下来。因为家里没有那种橄榄油或者是儿童护肤油。不错，真棒！怎么这么厉害呀？哼哼。